国姓女子被人发现遇害家中，数亿起装，监控追凶困难重重，山穷水尽，疑犯究竟逃往何处？步步为营，警方如何捕获真凶？穷途一庄人，天网栏目即将播出。2016年3月30日深夜，浙江省天台县公安局刑侦大队的办公室里灯火通明，民警们正在紧张地查看当天全县上千枚监控探头所拍下的海量视频监控。回到案发现场的中心点，我们进行视频追踪。警方已经锁定了一个可疑的身影，但是在短时间内，这个人的衣着特征在不同的视频中出现了很大的变化。犯罪嫌疑人从这个情况看呢，就反侦查能力很强的。是一起什么样的案子，让警方如此兴师动众？而那个不停变换衣着的嫌疑人，能否逃过警方的追查？2016年3月30日上午9点20分，天台县公安局指挥中心接到群众报警。您好，我这里是天台县公安局接警台。水塘那这里有一个女人死了。赤城街道水厂路一间出租房内发生了一起命案。这个女人呢，当时呢已经没有呼吸，已经没有生命体征，已经死掉了，躺在地上，边上全部是血。现场的血迹还没有完全凝固，这名女子遇到袭击的时间应该就在一两个小时之前，警方基本可以确定，这里就是死者遇害的第一现场。现场呢，我们进入勘查以后，发现这个女的，就是在头部、颈部，遭受了多次的那个钝器的打击。案发现场是当地很常见的一间出租房，室内空间不大，只有一张单人床和一些简单的家具陈设。就在死者的床上，警方发现了一把沾有血迹的羊角锤。通过对这个损伤形态的分析，最后认定了这个致伤物就是现场床头上所遗留的这一把木柄榔头。凶器已经找到，案发现场的空间又十分狭小，结合尸检和现场的其他痕迹情况，警方对作案人数做出了准确的判断。现场空间是有一定的局限性啊，然后呢损伤有一个人基本可以完成。我们当时呢就是说分析呢，这个作案的人呢是一个人。虽然凶手只有一人，但是这个案发现场却又让警方隐隐约约地感到一丝异样。到了现场以后，感觉到这个案件呢，比较平静。死者呢，损伤呢都主要集中于头部，血迹呢也是以这个损伤部位周边，为中心。现场的种种迹象表明，死者遇害时并没有和凶手发生激烈的反抗和搏斗。同时，技术人员又发现，案发现场的门窗也是完好无损的。我们的分析的话，就是说这个嫌疑人就是说是没有被那个被害人所警觉，就是处于一种很正常的情况下到了他的房间里面。警方推测，凶手应该是被害人信任甚至十分熟悉的人，但是从尸检的情况来看，死者身上还有多处非致命性的伤痕。这种打击好像有一点，我们感觉
一定好像是报复性。在案件侦查初期，准确的判断案件性质，对于侦破方向往往具有决定性意义。如果是那个有矛盾的啊，那像这种故意杀人的话，我们觉得应该破案的难度不会太大。但是这间出租屋还有一点特别，它是上下两层的复式结构，二楼应该也是被害人平时生活的空间。上去看了以后，里边有大面积的翻动，里边基本上翻得一塌糊涂。这就意味着凶手作案的动机除了具有报复杀人的可能性以外，还有可能是以侵财为目的的入室抢劫杀人。正所谓差之毫厘，谬以千里，警方对于这起案件性质的分析也是慎之又慎。这个是一些故意杀人，可能的目标呢，可能是为了钱财啊，有这种可能，或者其他仇杀原因也有可能。警方当即围绕被害人的社会关系开展走访调查，线索很快反馈回来，被害人佘某竟然是一名失足妇女。然后这个女的，据我们了解呢，她是一个站街女，然后呢，在我们这里已经生活了很长时间，就租在我们那个地方已经很长时间了。根据多年的办案经验，警方认为像死者这样的女子社会关系往往十分复杂，任何一个以性交易为由的陌生男子都具备和平进入室内实施作案的可能。他的这个职业特点呢，和他的这个职业习惯呢，也决定了一些他当时对这个嫌疑人啊，可能也没有什么防备。这个嫌疑人对那个被害人应该是不熟悉，所以我们觉得这个案件就有点复杂了。法医在尸检时提取到了两名男性的 DNA 样本，这些生物检材被迅速送往实验室进行进一步检验比对，同时送检的还有现场提取到的那把铁锤木柄上的一些样本。木柄上这个锋区分段多次发现提取检验。送检的 DNA 样本要等一段时间才会有结果，但是案件的侦破工作却迫在眉睫，警方兵分几路，多条线索同时展开调查。一个就是刑事技术这一块，现场勘查，还有尸体解剖。那么第二个工作就是调查访问。那么第三个，围绕案发现场的中心点，我们进行视频追踪。案发当天晚上，专案组的所有成员都没有回家休息，他们挑灯夜战，查看监控视频，力争在最短时间内找到嫌疑人的行踪。当时呢，中心现场是因为在小弄堂里，那里是没有监控的。那我们就是围绕着这个中心现场，对周边的这个民用视频，还有那个天网视频进行查看，就是尽量能看的地方全部把它看，出城两边呢也要看的，这工作量就大一点。案发当天，天台县天网工程监控系统所拍下的监控视频是海量的，再加上走访小组调取了一些民用监控设备拍摄的画面，负责视频侦查的民警们将要面对一项十分艰巨的任务。平静小城突发惊天大案，作案动机一时难以确定。案发前，可疑的身影频频出现。案发后，他却在监控中消失。穷途一庄人，天网栏目正在播出。根据走访结果来看，死者佘某早上7点多钟曾经在案发现场附近的早餐店买过早点，不久之后110指挥中心就接到了他遇害身亡的报警电话，由此警方把案发时间锁定在一个很窄的范围之内。这条线索让正在查看视频监控的侦查员们为之一振。发案的时间应该也是比较确定，时间比较短，在半个小时左右。那我们就首先就是围绕这个前面
这个半个小时跟后面半个小时进行查看。技术人员在案发现场提取到了一枚比较清晰的足迹，从鞋底花纹来看，嫌疑人穿的应该是一双男士休闲皮鞋。通过这枚足迹，警方可以刻画出这名犯罪嫌疑人大致的身高、体重、行走的步态等等十分有价值的信息。刻画出这个人呢，就是说身高嘛1.65米左右，年龄嘛40岁左右。在排除掉大量无关的监控视频之后，警方在案发时间段内中心现场附近一个弄堂口的监控画面里发现了一个可疑的身影。有一个男的就这天早上在那旁边的弄堂在徘徊，那我们就是根据这个情况就对这个男子进行跟踪。监控画面中那名男子和警方通过足迹所刻画出来的嫌疑人体貌特征高度吻合。在现场周边我们发现这个嫌疑人呢个子在1.65米左右，可能1.65米不到，身上穿一件那个白色的黑点的羽绒服。引起警方注意的是这个人手中提着的一个黑色的袋子，这个袋子里面似乎装了一件十分沉重的东西。因为我们从这个袋子看到它有就是说口袋往一边倾斜了，这东西呢一头重一头轻，而且呢根据这个细节的情况看啊，他在徘徊的时候，案发之前徘徊的时候，那个袋子里是感觉就重的，它下面有一个下坠的那个感觉。警方迅速联想起作案凶器，那把留在案发现场的羊角铁锤。在进入案发现场大约半个小时之后，这个监控探头又拍下了这个人离开时的身影，然后发现的是7:10的时候啊，就匆忙的从那个小弄堂里跑出来。这个跑出来的时候，是那个他跑到对面绕了一圈，他这个反应就不正常的。你跑的时候应该是直线走的，但是他就绕了一圈。这名男子在跑出来的过程中，随手丢掉了那个黑色的袋子。不远处的环卫工人很快就把这个袋子清理掉了。从这段画面来看，之前袋子里面装的重物已经不在了。那个袋子很轻的，而且扔掉的时候就是非常感觉就是非常轻的。掌握了犯罪嫌疑人的体貌特征，警方在案发现场周边开展了有针对性的摸排调查。很多人都向警方反映见过这个人。根据这个旁边的走访情况看啊，就是始终有就是早几天晚上始终有一个经常有个男的他经常就在那个案发旁边的附近跟那些站街女就问你家里有没有那个老公在，还有呢你价格多少等等，但是呢他没有跟这些女的发生关系，就问了一下就走了。这个情况呢也是很可疑的。根据这条线索，警方在案发前几天的监控视频里果然发现了这名男子的身影，好几个晚上他都出现在案发现场周围。我们在旁边那个弄堂有监控的地方也看到了，他有5-6个晚上在那边就跟这些站线女交谈。这些监控视频表明，这个人在实施作案之前有一个十分充足的犯罪预备过程。特别是在一段夜间的监控视频中，警方注意到这个人似乎在尾随着一名走夜路的女子。那女的走到那个街旁边那个有出租车的地方，她还是跟过去走在她旁边。那女的就是从监控里可以反映，这个女的非常害怕，就坐了出租车走了。所以从这个情况看，这个她就一直就在那个寻找目标了。这些怪异的行为给警方刻画犯罪嫌疑人的具体特征提供了有力的依据，也更进一步明确了这起案件的性质。那作为我们考虑，这案件是针对卖淫女抢劫的案件。那一方面我们考虑，从这个案发刻画来说，这个案发可能有盗抢的前科，那么同时可能还有一些嫖娼的劣迹。
考虑到嫌疑人活动的范围集中在案发现场周边的街道和社区，警方推测他是本地人的可能性比较大。那么当时这个体貌特征跟衣着特征固定下来以后，但是这个人嫌疑人的具体的身份还不清楚，那么我们进一步发动群众进行辨认。在走访调查的过程中，有更多的人认出了监控画面里那个穿羽绒服的男子，但是令警方感到意外的是，这些见过他的人里面竟没有一个人知道他的名字。我们在走访的时候发现，这个人就是从今年正月开始一直在那边非常活动，在那里参加那些小的赌博，还有跟人家一起玩。但是这个人呢，大家都反映到性格比较孤僻，从来不告诉人家他叫什么名字，也不知道他是哪里人。根据群众的反映，这个人的经济状况很差，特别是一家手机店的老板对这个人的印象尤为深刻。曾经把一个手机多次抵押在他那里，抵押了过几天赎回来，过几天又没钱了，又去抵押，最后把这个手机就抵押在他里，没有拿回来了。在这些线索当中，有一个情况格外引起了警方的注意。3月28日，也就是案发前两天，这名嫌疑人在打牌时输掉了200多元钱，但是掏空了身上的口袋，也没凑够这笔钱，还欠着人家几十块钱，没钱付了。这个情况也发现，所以说我们侦查以后呢，就是发现我们现在在跟踪的这个人，极度的缺钱，也符合，以侵财为目的去作案。在死者房间的沙发里面，技术人员发现了死者藏着的10000多元现金，这就意味着，犯罪嫌疑人作案后并没有抢到多少钱。至于被害人那个情况，我们的分析，他身上不可能有太多的钱，最多也就零钱，有一点零钱。我这个嫌疑人逃跑的时候身上是没什么钱的。警方判断，嫌疑人行凶之后肯定是急于出逃的。天台县城面积并不大，他应该很快就会路过天台几个出城必经之路的监控探头。按正常情况看呢，就前后半个小时左右吧，就能出城了。我们就看到10点半左右吧，就是还是没有看到。案发时间是早上7点左右，按常理推算，嫌疑人最迟在8点就应该逃出城去了。可是直到10点，出城的几个卡口监控都没有发现这个人的身影，这可让负责视频侦查的民警们急坏了。就以为就是路中间嘛，就可能从什么口子出去了，就是坐什么交通工具，或者躲在什么房子里，看不到嘛。监控视频发现疑犯踪迹，夜间尾随女子，行为可疑。出城要道不见逃犯身影，案件侦破面临空前危机。穷途一庄人，天网栏目正在播出。在反复讨论和分析之后，警方认为之前判断的大方向并没有错。之所以没有找到这个人，很可能是因为在查看监控视频的时候错过了一些细节。就是开始的时候可能不够仔细吧，然后呢就仔细查看以后呢，在10点半左右就发现他从东院出去了。这段监控画面中，警方惊讶地发现这个人竟然换了一件外套。原来是我们那个发现的视频里面穿着是那个白底黑点的那个羽绒服，但是我们在那个视频里发现他穿着一件黄颜色的衣服，穿着好像比较大但他不合身的一件也像羽绒服一样外边有点毛的这个衣服。可是他逃离现场时身上又没有什么钱，这件外套是从何而来？
难道是在作案之前就已经准备好了吗？所以我们就对那个陈东吴大坝跟南门大桥这段时间，我们进了走访，进行调查。后来呢，在陈东吴电站有职工反映到，那溪上有个人掉在水里，他们把他救上来，他衣服全部湿了，他们拿了随便就在电站里拿了一件旧衣服给他换上，换上以后这个人就继续走了。这件事恰好解释了为什么他在案发后两个多小时才出现在大桥的监控探头之下。据水电站的职工回忆，这个人在获救之后竟然没有忘记拿走他之前穿着的那件衣服，然后他拿了自己的那个湿的衣服，然后继续往城东走。那么我们到了城东那个山脚的地方，发现他已经没有这件衣服了。在询问了一些环卫工人之后，警方得知这件衣服被垃圾车运到了城郊的垃圾填埋场。这件衣服对我们的价值是非常巨大的，可能是身上有被害人的血迹啊，而且他这件衣服他就是在视频上在案发现场出来的，就是穿在衣服上的穿在身上就是那件衣服啊。面对小山一样的垃圾堆，警方不惜成本借来了挖掘机，同时组织了大量的人手在垃圾填埋场寻找这件衣服，这一找就是一个星期。我们在垃圾场翻了一个星期，投入这个每天这个人都六七个在那里，加上那里工人一起有十几个，就把垃圾场真的是翻了个底朝天，翻了好几遍，翻了一个星期没找到。通过嫌疑人落水换衣服这件事，警方产生了一个不好的预感，他们怀疑这个人也许不是失足落水。因为这个地方我们也去过三次，一直看了以后，应该说失足掉下去这个可能性不大。我们分析他有可能就是在那里作案以后感觉走投无路想自杀，后来没有这个勇气又在那高声呼救。这个情况让警方感到了巨大的压力，嫌疑人有过一次企图自杀的行为，那么就很难保证不会有第二次第三次。一旦他在警方找到他之前就自杀身亡，那么这起案件侦破的可能性就会变得微乎其微。如果自杀的话，这个我们可能真的是活不见人死不见尸，这个真的也到时候造成一个谜案。随着更多监控视频的出现，警方发现事情似乎也确实向着最坏的方向发展。嫌疑人一路向东而行，最后一次出现在视频中是在东横山下一个小村庄的村口。把这个视频串起来，应该是这个人往东横山方向逃跑，逃跑以后呢，就后来呢，就我们整个视频全部断掉了。天台县境内名山众多，东横山只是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山丘，但是这座山却成为人们关注的焦点。天台县公安局连夜调集警力展开搜山行动，他们生怕嫌疑人在山里面再度自杀。我们组织一百多号人，就是从上午下午我们分组轮流在这山上进行搜山。村子里他们也组织了呢，村里的一些群众组织也协助我们。整座山搜了两天，把整座山地毯式的全部搜了一遍。东横山地势平缓，山上的植被也并不是特别茂密，搜山的工作开展的还算顺利。可是在反复搜山之后，警方却并没有找到嫌疑人在山上停留过的踪迹。搜索了两天一直没有结果，那么嫌疑人会藏身何处呢？四月初的天台气温本来就低，山上肯定会更加寒冷，嫌疑人如果夜间还留在山上是很难坚持下去的。那几天也蛮冷的，不可能说就露天的在那边，肯定是受不了的。警方推断犯罪嫌疑人逃进东横山是想利用这里相对复杂的地形来掩盖自己的行踪，
在山里长时间躲藏的可能性并不大。考虑到他现在可能已经身无分文，犯罪嫌疑人的藏身之处应该还在东横山一带。他要逃跑，逃出天台，他的经费没有。所以呢，我们根据这个情况呢，我们对特别是我们最终的消失点在东横山边上，这周边，现发的盗窃案子，我们是下到重视。他身上没有证件，没有手机，没有钱。我们分析就是他可能要继续作案，然后很可能是会为了要偷吃的或者偷钱。从案发到此时已经过去了三天，这名犯罪嫌疑人的身份依然是未知的状态。警方加大了走访调查的力度。谁也没有想到的是，当走访到一家饭店的时候，侦查员竟然查明了这个人的真实身份。就是据那个饭店的老板回忆，是28号的中午，在那个饭店吃了一份快餐，然后没钱付，把身份证压在那里。通过对监控视频的辨认，饭店老板十分肯定地告诉警方，那个穷得连18块钱饭钱都付不起，主动押上自己身份证的人，就是监控画面中的那名男子。我们要找的这个人，名字叫周继兵，是我们平桥人。警方在死者体内提取并送检的 DNA 样本已经有了结果，确定和周某斌无关，也就是说和被害人发生性关系的人不是周某斌。但是现场提取的羊角锤柄上的生物检材却被证实有周某斌的 DNA， 周某斌具有重大的作案嫌疑。它是个混合版，那检出两种 DNA 性物质，所以要出报告可能不太行，但是能具有分析价值。警方迅速派出一组侦查员赶往周某斌的老家开展走访调查。令人感到有些意外的是，在乡亲们的眼里，这个周某斌和警方目前已经掌握的那个穷困潦倒的逃犯判若两人。我们在村里面了解到他平时之前是打工的，是做那种沙发布艺之类的这种工艺，因为十几年前他就出去打工，手艺也那么好，其实他工资不低的，每个月也有7000-8000到10000块钱左右的工资了，一年也有10-20万。周某斌涉嫌犯罪，家人毫不知情。据他的家人反映，周某斌和兄弟姐妹们的关系都十分紧张，因为他平时的生活不太检点，家人们对他的做法都不满意。因为是他只要出去打工赚了钱之后，就有两个兴趣爱好，一个是赌博，一个就是找小姐。当得知周某斌可能涉嫌杀人犯罪的事情时，他的母亲顿时十分紧张，向民警表示会全力配合警方的工作。他这个人有那个自杀的前科在的了，他妈妈也就怕他出去到时候自杀掉，就见不到了。但是周某斌的家人也不知道他会逃向何处，这样一来所有的相关线索全都中断了。天台警方一方面广泛发布协查通报悬赏征求线索，一面运用各种侦查手段辗转多地追踪。时间一天天过去，然而周某斌似乎就此消失于人间，案件侦破工作陷入了困境之中。变换服装，嫌疑人险些躲监控的追踪，挖地三尺，警方全力寻找被丢弃的万一。穷途末路，嫌犯身无分文，被迫再次现身，峰回路转，案件侦破工作再现新的契机。穷途一庄人，天网栏目正在播出。2016年4月20日，就在天台县330抢劫杀人案发案后的第四天，天台县公安局刑警大队接到报警，东横山下有一户人家失窃了。
失窃了以后，我们马上派了技术人员进行勘查。失窃的那户人家丢了一些金银首饰和少量的现金，尤其让警方感到反常的是，他们家里除了财物被盗，还丢了三个苹果。这个失主呢就说到呢，就是说当时有三个苹果被偷了。这起涉及食物被盗的案件引起了专案组的高度重视，技术人员对这桩盗窃案件的案发现场及其周边地区进行了极其细致的勘查，最终在距离中心现场50米左右的一座空房子里，发现了一枚似曾相识的足迹。这空房子里面呢，发现了呢跟那个，330这个杀人案现场那个同类的这个足迹。这的话呢，我们就觉得这个盗窃案跟那个杀人案这个现场呢，就是说，应该说是可以串并。种种迹象表明，犯罪嫌疑人周某斌曾经在这间空房子里逗留过一段时间。警方判断，周某斌会把手里的金银首饰变卖，于是加强了对城内大大小小金银首饰店的摸排调查。所以考虑在黄金首饰这一块偷了以后，我们在打金地进行布控。那么最后这个线索也上来，他这个金银首黄金首饰啊，卖在红绸镇，就是我们贴他一根三门交界的地方。那么我们又从那个起点开始又进行视频追踪。根据金店老板反映，那个人变卖了大概价值上千元的金首饰，同时他还向警方提供了案发当天的监控视频。他家里这个监控就装了对门啊，所以装了对门就对着他家里整个就能看得到，而且也能看到那个就两边的路都全部能看到，他的监控清晰度也相当高的。虽然画面里的周某斌再一次变换了装束，但是已经对他的体貌特征了如指掌的侦查员还是一眼就认出了他。就犯罪嫌疑人非常累的样子啊，就衣服呢跟我们前期这些看的全部都不一样了，就衣服已经换过了，但是他里面还有一件那个 T 恤衫没换，还有人的脸貌特征啊，这个也可以看得出来就是同一个人的。根据周某斌这次外逃的方向，警方猜测这个人很可能是想逃往他平时经常去打工的浙江奉化一带。至于我们当时就分析他在这个地方的可能性最大。此前周某斌的身份证押给了饭店老板，正规的酒店宾馆住宿都需要登记身份证，他是住不进去的。所以呢，根据这个情况也马上在周边的中小旅馆，特别是一些小旅馆，我们进行了整个地毯式的那个搜查。4月16日晚上20时许，专案民警在镇上一家小宾馆调查时，见到周某斌办理了住宿登记，随后进入了房间，马上就是把他带到当地那个公安机关进行审查，因为对这个整个的案件交代，他是比较重名，抓到以后马上就交代了整个的作案过程。周某斌现年38岁，初中毕业后，17岁的他就出门打工。那时的周某斌吃苦耐劳，肯干肯动脑，没几年时间就成为做沙发的好手。大家对他的手艺也是公认的，但是他干了一段时间活以后，他就不干了。有钱他就去嫖，去赌。3月28日，周某斌在打牌时输掉了所有的家当。身无分文的他在饭店不得不为了区区18元饭钱押上了自己的身份证件。觉得自己已经穷途末路的周某斌顿时起了恶念。说难听的，这个人在他的生活经历，包括他自身的特点，还有他一些爱好，这些生活经历都是造成他的心理有一定的扭曲，才能发生这个案子。近日周某斌因涉嫌故意杀人罪，已由当地人民检察院向法院依法提起公诉，等待他的将是法律公正的裁决。
中华人民共和国公安部 A 级通缉令，廖乃健，男，1983年3月20日出生，户籍地址广西壮族自治区宾阳县宾州镇顾明村委会下寨村5队108-1号，身份证号码45212-3，1983-0320-1339。该犯罪嫌疑人涉嫌电信网络诈骗犯罪在逃，请广大观众提供有关线索，及时拨打110报警。一桩前所未有的案件震惊了小城，作案者似乎就隐藏在身边，把控全局。案发现场的种种线索都指向了一种可能，到底是陌生还是熟悉？最终的真相令人难以置信。最熟悉的陌生人，天网栏目近期播出。